家好。今天我们要解释我们的种菜的方法跟逻辑啊，然后这个是我们两个礼拜前就从一个完全没有植物的状态到现在都已经有菜苗已经开始长，然后我们的方法是用移动式鸡笼，这边有我们的鸡，然后我们的菜园是跟我们的鸡笼一样的，就是它可以在这一块大概两个礼拜的时间，鸡会帮我们吃那些杂草，然后鸡笼搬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再种了。我们第一个步骤是那个松土，然后再来覆盖，然后就可以开始放菜苗。然后我们的种的方式也是多样性比较是吗，我们的重点就是要不要在一块都是同一个特别的东西，对，这样子就比较好看，然后比较不会有病虫害的问题，还有时间，有一些很快收成的，有一些比较慢收成的，所以等到这个要吃番茄，这个莴苣都已经吃的差不多了。最后这个甜菜根，对，它会到甚至会到夏天，它的那个球会越来越大，慢慢的我们按照我们需要吃的速度，慢慢的收成它。我们每一个菜谱都有在地底下有一些地瓜叶的茎，它会慢慢的长回来，所以到最后这些莴苣啊、甜菜跟番茄都吃完了以后，地瓜叶会开始占满这个空间，然后就是会让它继续有一个绿色的枝的覆盖，对，然后我们也都可以吃，继续吃地瓜叶。对，夏天的时候比较没办法种这些东西，然后就地瓜叶吃比较多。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些应该是稻草吧，我们可以先覆盖。太阳比较不会晒到土壤，所以它的浅色，它会反射阳光，所以下面会比较凉快，这样子微生物啊、植物也会比较喜欢。它也会分解，所以它会变成我们的土壤的材料。然后这样子蓬松的覆盖也很好，它会有很多的那个蜘蛛也会在里面帮忙吃害虫啊什么的。这边有六个莴苣，这里有两个单欧，这些里面要怎么开始种，可以先安排比较大的这些，给他们比较大的位置，因为如果你这两个种得很密的话，一个会往那边，一个会往这边，就太多。对，比如说这边一个就算它离它可能50公分50-60公分的距离，有另外一个九层塔，挖一个小洞，然后就可以加一些陶土。这是我们的陶土，是这两个组合的。这个是我们这边的土，就是原来就是我们像我们挖步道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这边的土，然后还有一些我们做的堆肥，所以是完全的腐殖质，就100%腐殖质，然后它我们这两个混在一起就变成我们的所谓的好土。我们刚挖好的这个洞，我们可以加一些可能这么多好土，或是多一点，你要大方也可以，然后再把这个菜苗种进去，压一下吗？稍微压一下，轻轻的。对，通常是种全部都种完再一起浇水。每一个植物要确定它有至少一杯水。然后再来就给它一些比较轻的覆盖，这样子的就可以让它不会有那个水分不会蒸发掉。我们用这个覆盖在菜苗的周围，另外一个原因是它可以防这个叫什么 slug，
然后他很不喜欢这个，他不喜欢爬在这个上面，嗯，所以他可能还会在这里，但是他晚上出来的时候，他碰到这个稻壳，他会觉得啊，太那个，刺刺的，所以他不喜欢。用这个稻壳的另外一个好处是我们看的比较明显，看得出来菜鸟在哪里。如果它半夜被吃掉，我们也知道，哎，那边被吃掉了，然后我们可以再补种，就知道发生了什么事。耶！哎，种完了，那我们就接下来就可能明天再给它浇一次，然后就看它的，我们每次种每次。要看它有没有水分，我可以稍微摸一下这边的土壤有没有湿润的，然后如果很干的话，那就赶快浇个水。嗯，看天气。对、嗯。然后通常你发现你浇了三四次以后，它会永远都是湿的，因为我们有这个覆盖，哦，那些水分就会一直留在这边，不会跑走。比较会是这样子，对啊。嗯，好啊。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种菜顺利。下次就有菜可以吃了，耶！